什么是波浪舞？台上的人示范一次，请坐下。小猪开始。可以吗？这个洗衣机很大，从这边到后面去。昨天是 Turbo， 三楼2、3、4一起洗，我觉得有点可惜，因为长度不一样。我们今天分3次好不好？从前面到后面，到2楼到这边的时候，3楼跟4楼一起，可以吗？这个不好意思，因为他们比较贵，让他们先开始。最前面最难买，对啊。但是不一样的票价，一样的享受。可以哈。从前面到后面去之后，2楼，嗨，我知道你们也是1280的，但是勉为其难一下。从这边过来这边之后。3楼跟4楼接过去，可以吗？准备好了吗？不要急啊，不要急啊！预备。